在干嘛呢？刚买了一 HiFi 动圈，老贵了，我准备包一包耳机。那你看我这锅还可以吧？你知道什么是包耳机吗？你知道为什么要包耳机吗？哎呀妈，就你这智商，还整啥高级耳机呀？先来说一说为什么要包耳机。用耳机听歌呢，就像开车，新车上路前需要时间磨合，动圈耳机也同样需要热身。包耳机就是为了在短时间内让耳机里的零件充分的磨合，尽快达到最佳的状态。如果不包一包，可能等你听歌听了3、4个月，耳机才可以发挥出最好的音质。这里呢，必须要强调一下，每一副耳机都有它自身的极限，包耳机只是为了让它更快的达到最优，并不能突破这个天花板。开 QQ 跑了再多里程，你也不会有开奔驰的感觉。价值1000块的耳机，无论你怎么包，音质都不会超越2000块的。如果是9块9包邮的淘宝爆款，还是不要浪费时间包它了。相信我，轮椅再怎么磨合，也不会给你驾驶汽车的体验。耳机同样有它自身的调音取向，有的适合听古典，有的适合听摇滚。不要指望通过包耳机来掰弯它。如果你喜欢听戏曲，却买了一个听电子音乐的耳机，要么你就将就用，要么就退货。谁让你买的时候不看清楚呢？道理你都懂了，到底怎么样来包耳机呢？推荐一个比较简单的办法，用最常用的播放器，在正常音量下播放无损格式的白噪或者是粉噪文件，也可以直接用喜欢的歌播放7到8小时，起床以后关掉1小时，然后正常使用，这样循环半个月就 OK 啦。下次包耳机的时候，可不要急着去厨房点火添水啦。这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